我其他赛区有看过唢呐。哦，笑了，有想过对面会抢吗？来了，来了，这个是我看过的。弹琴的来喽，这个选完，要看唢呐玩的多好，因为好像如果你以这个 PCS 应该是第一次出，是因为其实我们在赛这个版本的春季赛赛季初，其实有看过别的赛区有不少这种拆路线纳米组合的情况发生，但我印象中结果都不是太好。通常因为你这样拆，我觉得配捷地也是可以搭啦，但你不像是能够配路线，就是滑到脸打一套。那路线唢呐这个组合 ，PSG 是完全有所准备。来看一下上路位置，想要来塔莎，也就会操作反击风暴转配上轻 Raze 的闪现躲掉。但没事，人家只是推线而已。好，狂笑猛击推，选择推走，配上 Gemini 的鬼灵坐下来，但是 CC 没有连贯在一起，伤害也没有跟上。哇，人家在上半部露头，对，然后对方拿龙也都知道打野在下半部，所以就是。把这个线放进来，其实自己会打的。哎，这边清到 Gemini， 眼睛闪大，眼睛插到，但是配上旁边有个唢呐的大绝，直接定住 Gemini。哇 ！CFO 给拉扯到，有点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而且15分钟嘛。哎，这边往前看一下，狂笑猛击推，推到伤害不够，配上一个石头，但是伤害还不太够。15分钟，目前来看一下 TP 直接下来，想要来抓狂笑猛击，直接翻走 Raze 的交闪，选择打最稳，但是清到被永霜。跳走，但是反而鬼灵做绑住的沙子，吉米恩 TP 下来伤害不太够，配上一个二刀流奥义，但是直接往回走了 ，TP 也直接下来了，瑞斯赶过来，但是是一个小纳尔选择来看，八千被阿兹给卡开了，巴龙剩下6000，你赶得过来吗？军舰还在中路，悟空也远，4000，看一下重击要交到 Gemini， 鬼灵做下来想把对方给卡开，乱掉了，乱掉了，一个人把顺给卡走了，看一下巴龙，乱掉，稳稳的让茂凯中下来，但是军舰的位置还不错。变成大纳的 Raze 先瞄准沙子，配上一个雷霆冠军，狂笑猛击拍拍走，反击风暴也开闪现过来，好像被顺给收掉了。阿兹在这波团战没有打出来，看一下右边的位置，竟然看到原本是 U 宝，再度往前 ，Slate 要倒了，狂风之力过来挖口收下这个人头。再看一下顺的位置，两边 AD 都没有受到限制，压力可以收 Gemini 吗 ？Double kill 给到这个杰利，再选择往前 U 宝再清到，这里有往前双 C 都还在挖口交闪往前，就是要被拿走的杀到。看一下 CFO 终于拿到这波团战，但是侧边的 U 宝拿下了一个 Double Kill。他好像还有一段飞仙，但还能再秀，有闪。看到对手位置飞仙过来，轻没有轻到，被技能给躲掉了。U 宝要选择直接交闪吗？交闪了。哇，这 U 宝都还没有到。对对，因为这里就是阿里斯在拖着后面走嘛，他没有 TP。然后这个巴龙掉的时候，其实 PSG 第一拍他们没有办法选择打左打右的关系，是右半边巴龙只卡了三个人，所以挖孔。被卡住的情况下，不能输出左边去限制贾克斯的这两个人。那后面整个阵型被打散之后，就变成杰利跟雅尼都很好发挥了。对，反而两边的阵型都被卡开了，双 C 都有发挥。来看河道的位置 ，Gemini 直接被抓到了一个四十图扫，没有扫到，但是人头要交给俊佳，好像又被抓了，已经被阿兹的反击风暴给晕住了，就很扫眼开，但是有一个 Q 技能晕闪现交的下龙坑，还是要被挖口拿下。哇，这连续两个抓头差很多哎。好，这是一个上野送到了头，但是吉米也选择想另挽狂澜。水银，直接二刀流奥义把唢呐给收下，但是一个传送门过来的沙子反击风暴转，吉米也身上没有闪，竭力有一个纳米的加速可以保，但是配上补血反而。吉米活了下来 ，TP 下来的 U 宝来不及了，他现在有进化、哦，身上还没有闪，身上还没有闪，鬼灵坐下来把对方位置给逼走 ，W 技能缓速到，但是缓速到的是假红，这是 PSG 的第二条小龙，看起来想要来争夺鬼灵坐，已经下来了，但是距离有点远，只绑到这个假红，吉米过来，但是家开了一个金人，但是旁边有三个人在包围他，金的骇浪没有中，反无极风暴转到，但是后面有个阿志也转了进来，侧边的位置杰利被秒了。六弟老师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没有，他还没有结束。但是吉米力挽狂澜，这是一打五，想太多了。CFO 双 C 倒地 ，PSG 把这个局面扭转过来了。这些情况下，其实正面吉米恩跟顺他们要打输出是有困难，因为你这里娜已经变大了嘛，他已经快变小了。老奶哥在这边突然开一个大绝，但这个真的太远了，到底要控谁？而且这波其实 CC 是跟不上的，他们完全把上 CC 就打在俊佳身上嘛，然后阿兹边就是绕背。我们看正面，来看一下顺的位置，杰利是直接走到悟空脸上，然后直接被敲起来，被转起来，被打了一波爆发，然后再一个 Q， 然后贾克斯被发宰了。哇哇，完全没有操作的空间，而且这边唢呐大到三个。为什么这个杰利没有跟着他的软辅一起走去拉自己的上线？他完全是自己在玩。而且 CFO 在刚刚这波团像 ZOD 提啊，他们的阵型。来看一下侧边的位置，阿兹已经被 Raze 给发现了，反击风暴举起来，龙还有6000吗？奶哥，奶哥鬼灵之握下来，想把巨家位置给踏走，假猴，但是被定住了。
看一下重击交给谁，重击是被钻给拿下来了。可以看一下侧边的位置，咆哮猛击拍没有拍到，挖口停在原地，这是一个有惊人的路线滑走。但是此时俊家一个 GA 怕不出来，阿四一个人想打五个清没有清到，侧边的位置拿到生化龙魂，哇被拉扯了，拿到科技龙魂的 CFO 在正面团，但是不输给 PSG 的。转头直接吃八龙，球鬼被打掉。我觉得这波 CFO 就有充分发挥他这个阵容的优势，就是正面在要拼这个龙重节的时候，茂凯的大绝一定可以把对方正面的人劝退嘛。那只剩俊家留在这个龙池，就是拼成一个五五冲。那最后是由杰利拿下来。那再拿到这个电容龙魂的 buff 之后，他们杰利这波有 GA， 然后又有软辅的保护，这边看史莱叔直接闪现下来保他，然后这个杰利就有无限的这个拉扯机会。而且 Waco 是被牙宁的风给击飞到，导致他必须要开惊人、哦。对，那后面就是可以看到 CFO 就围绕着顺着这个杰利去拉扯这波团战，终于打到团啦。他的队友就是抱着他打就好了。对，因为我们刚刚有看 COD 提到 Slay 就是闪现下来保的嘛，鬼灵之握下来想把这个塔比逼掉，咆哮猛击推到这个鬼灵之握上，二刀流也往前，也没有往前松，但是一个无极风暴转反而把人给转走了，盾弓怕不出来，逼掉了一个盾，哎、欸、清到，哎、欸、但是有清到，欢愉刮到 Raze 两下，哇，但这里很麻，但是这个消毒外塔又被电掉了。哦、哇！直接闪现过来给大绝，直接开电，手上的极电连带还没停过，缺波 Q 给到这个杰利。哇！这个电容龙魂是真的强，那个冲进去全部缓到，然后顺直接一个翻墙过来，他刚好是 R 闪了，哇！闪现 R， 然后电全部人。哇！顺手上这把电枪没停过啊。好、哦，那这把应该是结束。俊家想要来守吗？但是 TP 已经下来了 ，PSG 倒下了三个人，双牙准备要掉。贾克斯过来反击风暴，但是被狂笑猛击右拍带被一个风给击飞起来。阿志没有操作空间，开了一个惊人在原地，但是有鬼灵捉加五个人的包夹，阿志没有生存空间，反击风暴想转瞄准吉米，但是人头要交给 CFO， 珠宝爆掉 ，CFO 把系列赛扳平，1-2，还是落这个系列赛，但是 CFO 还没有倒啊。